各位老师，这些全部都是老师要维修的剪刀哦，大部分都是怎么样冰的哦，不然就是这样串摸哦，通常都是这些问题的。打薄刀哦，也是怎么样冰的加无头摸、串摸、研摸哦，加袂长哦，加袂长哦，这就是加刀的损害。那加刀的损害无要紧，来，咱下面给它变来。混了胆哦，这样子才能够严苛的怎么样哦，考验我们磨刀的技术。我来打薄刀哦，27尺的哦，细致打薄刀来看这，好加歹加，一刀就断有啊，水不？断得很干净哦。来，再来试一下，这个樱花剪刀，赶快哦，不留棉絮哦，袂拖。